哇，好像很大哦。这个钓点是够厉害啊，但是会不会太小了一点？安不安全啊？安不安全？如果我们再登晚一点的话，你的岛会更小。哎，哦，真的吗？真的。了解。所以它只能钓稍微退潮的时候。对，它在干潮的前后，就是说退一半到涨一半之间，是比较方便做钓的。那如果真的满涨，这里全部会淹掉。全部淹掉。对。但是如果像这个温尾的这个钓场，大概都有些什么样的鱼种？综合池，这里出现过红品、菜毛、黑鲷、棒桃、白毛、莺歌、龙簪、虎尾东，中都不用讲，搞卡也不用讲，大概你想得到的金钓鱼种差不多都有。哇，是啊，这么厉害，那真的是综合池了。是我们来澎湖拍摄的第3天，但是这几天的浪况都不是很好。今天稍微好一点，但是这个礁呢，小鱼非常的多，然后连我们的那个四国歌都已经陷入苦战了。但是我相信以它雄厚的实力呢，一定等一下中鱼不是问题。不过趁它中鱼之前呢，我们来小搞一下，看这里有什么获胜。导演中鱼，好，看看臭度在这边其实很多，它多到什么程度？然后如果你鱼饵丢下去3秒钟你发现浮标没有动静的话，你也不用等，因为它已经消了。那为了克服这种吃了这么紧的这个状态，所以我们把直线缩短我们只要直线缩到差不多还不到1许，然后咬签呢就把它咬在钩子上面，那这样子是能够让最准确的去掌握到的距离。基本上现在的臭度是你丢下去，你的浮标站稳，它就会下沉。所以那个 timing 你只要抓到的话，你就一直走这样子。原来如此。钓起来的话，把它尽量放在地上，然后你要拿个布盖它也可以，盖到剩下可以。这样子的话，我就知道。它抓臭度的时候，它会跳，对不对？就把它盖着，然后这样抓住它眼睛这边，这样子就比较安全。
你惯用这种比较飘的调组，比较那个轻可松的阿波 B 啦、G 这种的，那这种阿波的选择有没有什么诀窍？就像我刚刚讲的哈，尽量挑选那个阻力要小一点。还有当然也还有很多其他的问题，比如说操控性的话，操控性就是你在控制你的调组，你在张线的时候，你的手感会不会很清楚？它会不会让你很容易掌握你的调组的状态？这听起来有点抽象，可是有些我们都要随意去拉的时候，没什么感觉，就转转的这样，你就不知道我的调组到底对不对。那还有好不好抛投也是一个问题。抛投当然跟它的自重有关，越重一定会越好抛，可是不见得，有时候越重，有时候我们看到一些短胖的浮标，很重，当然很好抛，可是它阻力太大，所以去鱼在吃的时候，没感觉，它根本不想吃。然后喊你口中发现有炸，对，怪怪，这不是好吃的东西，放弃。对，如果说那个阿波可以让它吃到没感觉，一直下去，你当然就会有比较多的机会去钓到它。所以我还蛮想的。哇，好像很大哦。